公主，前面有队兵，停！是沈庆之。果然是沈庆之。沈太尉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为什么要拦住我的去路？公主在戒严的深夜外出，到底有何贵事？大胆沈庆之，公主的行踪怎容你来智慧？你是要冒犯公主吗？啊！沈太尉，公主府逃了2个不听话的家伙，虎城着急追他们了。你要查就查，不查放我们走。公主此举实在是太荒唐了。这是我的私事儿。叔父，没有发现什么异样。走。委屈你了，公主，下不为例。多谢这位郎君出手相救。萧道成，这么大雨你外出做什么？公主，可否借你马车放我的琴？这已是东山脚下，刚刚村民说，确实有个天师装扮的少年上了山。我们要上山了，你跟我们一起去吗？我跟公主一同上山。此手兄怎么来了？我找天如镜。师弟，你为什么来这儿？我在这山上有一草屋，兴致偶发来这里赏景，没想到居然遇到这么多朋友。来，都坐吧。来，喝点热汤，暖暖身子。天师不必计较，如果实在为难，不答应就是了。我不是说了吗？是请求，不是胁迫。天子无道，身逢乱世。唉，谁又能如此挺身而出，力挽狂澜？天如镜，我真的想试试，哪怕头破血流，我也要试一试。公主，你也劝皇上放了二王。不，方才我劝皇上杀了他们。为什么？今日之前，我还抱着皇上与他们重归于好的幻想，可今日之后便不会了。他们一再受辱，已经到了不死不休的地步。倘若放虎归山，必定危害江山。公主说得对，羞辱乃是下策。要么按兵不动，要动，则雷霆之怒，一击必杀。他早该杀了那2个人，可惜他心肠太软。郎君，你一再破坏公主的计划，他会察觉吗？除非有人告诉他。谁啊？这肉汤热腾腾的，真的不喝吗？
一之兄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你的行李都检查过了，除了这2件衣服，什么都不能带走。王家是否欺人太甚？这要传出去，还要脸面吗？行了，这几件衣服便送与你了，别再拖了，快点走吧。王一之，一之兄，对了，王一之一定是意识到什么，他是在避祸，所以他逃出了健康。你这是异想天开。他王一之是什么人？又有谁能把他逼到这个份上？可是朱雀，我必须提醒你，距离阁主的最后期限只剩下2日了。粉黛，你怎么这么傻呀？你别再为那个刘子夜出谋划策了，根本不值得。你想想你自己吧。这是我做的决定，无论结果如何，我都无怨无悔。你怎么这么傻？这怎么回事？昨夜庙里突然来了一个刺客，见人就伤。我们若非下山化缘去了，只怕也会被刺客所伤。那既然师傅呢？他去哪儿了？他的屋内没有人影，地上余下斑斑血迹，怕是……公主，我在周围已经查看过，刺客没有留下任何线索。王一之一定是要告诉我什么，他们才会遭遇袭击的。你回来了，可惜在紧要关头让那贱人给逃跑了。唉，不过你放心，他已经受了重伤，就算他逃走，一时半刻找不到救助，也会血尽人亡的。我的目的不在杀人，而是给予警告。如果他们能闭上嘴，大家也就井水不犯河水了。好了，你去休息吧。嗯。很新鲜的蔬菜，很新鲜的蔬菜。朱雀，今天就是第10日了，你应该知道忤逆阁主是什么下场，别再执迷不悟了。保护公主！这！公主！你死之前，我要用你抓住花错。与花错何干？花错为你入府，对我避而不见，用你当诱饵，花错自然会现身。花错不是为我而留，他是因为受重伤才入府的。你找错人了。谁伤了花错？你别过来！为什么别过去？你怕我？你不知羞耻！你快把衣服掩起来！你真在怕我？为什么？你别过来！你要再过来，我就喊人了。你还不走？公主府的追兵已经到了。只能冒险一试了，走了。
为什么只有一根？这是毒针。那你为什么不用它对付贺卷？我也想知道，你为什么没有用毒针刺我？你与花错不过是意气之争，就记恨他到现在。你没有宽宏的胸怀，如何挥出纵横的剑术？你太小家子气了，难怪不堪造就。你说什么？他已经把仇恨记在我身上，再拖一时半刻，你就可以得救了。容止，想让花错对你低头，你找错人了。你应该找我才对，因为花错，是因为我才到公主府的。除了我自己，没人杀得了我。容止，走了。我跳下来是置之死地而后生，你待会儿就能得救，跳下来做什么？我刚才忽然想到，你这么狡猾的家伙，怎么可能傻乎乎跳下去啊？一定有诈！我是因为相信你，才会义无反顾的。你还好吗？我刚刚用银针逼出潜力，现在用尽了力气，我想休息会儿。其实，我为什么跳下来，我自己都不知道。我是真的想相信你，容止，你也千万不要骗我。阁主恕罪，是粉黛无能。到了现在，你还为他遮掩？粉黛和朱雀是您一手培养长大，若是有报答您的机会，怎么可能不尽心竭力？实在是找不到机会下手啊！阁主，求您再宽恕我们几日吧。粉黛，我知道你一心为了朱雀，可是他分明已经起了异心，这样的人，值得你为他求情吗？阁主，粉黛相信朱雀，愿以性命担保，求阁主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吧。难得你那么尽心竭力，我就再给你3天的时间。如果到时候再完不成的话，没有如果，粉黛向您保证，3日之后一定杀了刘子夜。哎呀，粉黛，粉黛，你呀，才刚说了你2句就又走神儿，你看，还把茶叶弄得乱七八糟的，是想挨骂呀？要不你先回去歇息吧，这里交给我就好了。哎，前面的，过来，准备一下啊！哎，皇上要御驾亲临了，都愣着干什么呢？接驾呀！公主不在，皇上怎么来了？粉黛怎么办啊？有些酸了。长时间维持一个姿势，按一按就好了。我这点酸痛不算什么。你的腿很痛吧？没事。你能不能别这样笑？明明很痛，为什么还要伪装？从小父亲不喜欢我，每次打我的时候，我都会想，这样他能想起他的亡妻，所以每次都能打轻一点。后来虽然不再挨打了，但这个毛病始终没有改过来。容止，对不起，本以为是伪装，没想到是你的习惯。对不起，我让你想起以前难过的事了。公主当真了？我说笑的。
当时一定很痛吧？公主，公主，辉远来了。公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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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在这儿。公主，公主。来吧。亏你还知道痛啊！贺爵的武功奇高，你的身体还没有康复，居然敢与他对抗，你是疯了不成？难不成要我看公主死啊？公主的死活到底与你何干啊？你别忘了当初是因为谁，你才会……龙郎君，公主来了。公主，你来了。我先走了。公主，容止与你不一样，他没有9条命。以后拜托你，少连累他。公主，花错的性子就是这样，你不用在意。伤好些了吗？已经好多了。公主不用担心，倒是公主你，担惊受怕了一天，为何不早点休息啊？这是皇上给我送来治伤的药，能够促进伤口愈合的。谢公主。公主来了也好，今日我本有话要对你说，偏巧遇到了刺客，差点忘记了正事。什么事？容止有事相求，请公主准许。你说吧。公主还记不记得那个叫粉黛的女郎，就是看起来身材非常纤弱的那个女子？当然记得。她怎么了？墨香喜欢那位姑娘，却不敢表现分毫。我想替她求个情，可否将粉黛许给她？墨香、粉黛，我怎么没有发觉他们俩？少年之慕少爱，这只是墨香一个人的心思，粉黛还并不知道。或许她知道也不敢多言。可是容止，粉黛入宫了。什么？对不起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都是因为我粉黛才会入宫的，都是我的错。这和你有什么关系？你好好休息吧，我该走了。公主。墨香，粉黛死了，你可后悔？刘氏荒淫无道，杀人如麻。你父母不是第一个，粉黛也不是最后一个。郎君，我要报仇。要杀刘子业，先杀沈庆之，毁掉刘宋基石，王朝自会土崩瓦解。那我要怎么做？墨香，我记得当初把你留在公主府的是湘东王刘裕吧？他只是把我当做一个玩物送给公主，又何尝想过一颗棋子的死活？是时候该与你的旧主相见了。太尉，让开！把他们俩给我拉出来。是。沈庆之，你要干什么？你需要杀我？住手！你要造反吗？陛下，我这都是为了你呀！没有我的命令，你就敢妄自动手？看来你从未把我放在眼里啊！
先帝把江山交给你，并让我辅佐你，可是你滚出去！怎么样？舒服？这……陛下，陛下，你可算来了！我差一点就死了，陛下。陛下，陛下，叔父数次顶撞，都因他功高盖世，以为没有了他，陛下的江山早就坐不稳了。这是叔父的鲁莽，臣替叔父请罪，请陛下恕罪。你说什么？臣替叔父请罪。你上一句说的什么？再说一遍。叔父的原话，臣不敢说。陛下，我全听见了。沈庆之说，要是没有他，你的脑袋早就落地了，你早就不在皇位上了。让你说话了吗？我让你说，让你说，让你说。你要是老这样的话，总有一天你会滚下去的。好啊，沈庆之，你该死！我要杀了你！叔父，侄儿错了。你知道你错在哪儿吗？我不该告知皇上你的行踪，也不该由他阻止你杀了湘东王。有志啊，叔父对你一直很严苛，是因为沈家将来只有靠你了。我年事已高，还不知道能陪皇上多久，总有一日这副重担要落在你的肩上。可是你满脑子的权势地位，却忘了先帝对我们沈家一族的提携之恩，更忘了身为臣子要对皇上尽忠，对百姓尽责。是，都是侄儿的错，请叔父责罚。起来吧。谢叔父。有志啊，知道错了就好。叔父，你怎么总吃这些？啊，我习惯了。我去给你备一些佳肴，陪你一起吃。哎，不必了，等着我。哎，叔父。叔父，为何你独独对湘东王如此厌恶？有志啊，我观4位王爷，建安王刘修仁锋芒毕露，山阳王刘修佑胆怯懦弱，益阳王刘昶不识仁厚，唯独这个刘裕，伪作庸碌无能，实则野心勃勃。我敢断定，湘东王不除，迟早是个祸患。可你贸然行事，惹得皇上勃然大怒，怕要惹祸上身啊！皇上年少不懂事，身为臣子，就要常常的规劝，万不可怕惹祸上身，就对皇上的行为视而不见。侄儿受教了，来，叔父请。有志啊，朝政大事，将来全靠你了。叔父，你怎么了？你这个逆子！你在酒里下毒！我奉皇上口谕，诛杀逆臣沈庆之。阿紫，快过来，一起看。你杀了沈庆之。沈攸之那个蠢蛋，这么点小事情非弄得人尽皆知。阿紫，你先让开。你知不知道是谁替你守着江山？是沈庆之。唉，他废话太多了，他老爱管我闲事儿。他已年过8旬，垂垂老矣，管也管不了多久。你就不能忍忍吗？再说了，
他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好。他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好，他什么都是对的，我什么都是错的，行了吧？阿紫，你知道我最讨厌听的就是这些废话了。你不是故意来激怒我的，对不对？阿紫，他人已经死了，我们没有必要为了一个已经死的人这么伤感情，对不对？法师，会不会有一天你也把我杀了？阿紫，我就算把全天下的人都杀了，我也不会杀你的。不要再说了，好不好？来，阿紫，我们一起看戏。啊！好不好啊？这是品戏吗？拿过来。是。陛下。我剥了那个人的皮发和骨头，做出了个皮影人儿。怎么样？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我送给你啊。阿紫，哎。公主，皇上召你即刻入宫。这些士兵什么意思？这你就得自己去问皇上了。公主，怎么办啊？刘桑，我要入宫了，你交代还原一声。公主，听话。不是入宫吗？怎么不走啊？公主，请。法师，天冷了，怎么也不多加一件衣裳？法师，阿紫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你说什么呢？你一直都在骗我。没有，法师，你听我说，你在骗我！你为什么要骗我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法师，你在做什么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没有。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没有。你没有。那你告诉我，解释一下。这是什么？你说，我在问你这是什么？法师，你要相信我啊，法师。你知道那个香囊可以让我平静下来，可是却从来都不告诉我。你真的是在为我好吗？天如镜身为天师，乃是方外之人。他有必要诬陷你吗？还有岳洁妃，你的贴身侍卫，她也在作证啊。
你每次见我都会带着这个香囊，待我平静的时候，向我要东要西的，这也是假的吗？啊？法师，以前是以前，你解释解释。但是现在，我真的是不想让你发狂才这样的。不想让我发狂，不想让我发狂。法师，你走吧，我不想再看见你。法师，你现在心情不好，等你想听解释了再来找我吧。没有我的命令，你一步都不许离开公主府。你在干什么？向公主请罪。你奉命保护我，却和我不是同一条心，出卖起我来顺手的很。若有必要，甚至可以兵戎相向。又有什么罪可请的？公主，我是皇室侍卫，更是天如镜的师兄，为了师门，也是无奈之举。公主，能不能原谅我一次？岳洁妃，每次遇到危险，你总是挡在我前面，我不自觉地给你信任。可是不止一次，我提醒自己要小心你。正因如此，我才不能原谅你。我愿你远胜天如镜，你明白吗？我明白。明白就好。可是公主，我这次之所以做出这样的事情，实在是不得已而为之啊。哼，好一个不得已而为之。那这样，从今以后，你愿意替皇上卖命也好，听从你敬师弟也好，有多远滚多远。我被关了那么多天，都不来看望我。那些蠢材，又怎么能关得住公主呢？面对如今的困局，上中下三策，公主想听哪一策？说来听听。如今公主与皇上反目，为三之策。上策，当今皇上昏庸，公主可杀之，可另选幼弟为君，公主主持摄政。中策，构陷天师，让他失去皇上的信任，你安抚皇上，得到皇上的信任。下策，独善其身，悄然离开公主府。你说的这3个方法都有效吗？要解决你们的纷争，第一，让刘子业消失；第二，让反目的理由消失；第三，你消失。化解你与皇上的矛盾并不难，但是裂痕已经产生，只会越来越大。一个成功的人，必须从全局把握，获取最大的利益。上策虽然毒辣，但一旦成功，前方一片坦途。所以，荣只是想让我选上策了？不，公主宁愿做一个无权无势的百姓，也不愿做一个心狠手辣的女皇帝，对吗？你这么了解我？所以，我建议选下策，离开健康城，这样你才能活下去。不，我不能走。建仁大师，实在是抱歉。阿弥陀佛，居士为了救我，手染鲜血，损及自身，实在是既然的罪过。你身负重伤，被人追杀，一切皆因我的主父而起。如果一定要追究责任，还是在于我。阿弥陀佛。希望公主收到我的留书后，能够有所警惕。她身边这个人实在是太危险了。公主，容止他。有话直说。荣郎君他身体受损严重，能活到今日已是心智坚定，远胜旁人。何况今日又似乎受过重伤了。
受过伤。都怪那个老天师，要不是他下手狠毒，容止也不会受这么重的伤。现在该怎么办？医官，这颍川有一口冰泉，若能以冰泉水为药引，再辅以金银花、百步、黄芩等，或能以救。你这匹夫胡说八道！他的病情如此危急，现在怎么取颍川水啊？我先用药物稳住病情，你们速去速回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你华素，我知道了，带他去开药。走。容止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驸马，我们好久没有坐下一起吃饭了吧？公主记错了，我们从未一起吃过饭。为人妻子，应当多陪丈夫的，以前都是我的错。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，素来倨傲的公主，今天何故对我示好啊？看来我们以前啊有太多误会了。可毕竟是结发夫妻，又有什么矛盾不能解决呢？你看我，一时惹恼法师，沦为阶下之囚；可你呢，偏偏就当了狱卒，说出去都是一家人，岂不是惹人笑话？公主收集美男的时候不怕被人笑话，我这个戴绿帽子的驸马，又有什么可怕的？你何必阴阳怪气？除非我休夫，咱们断不能解除婚盟。真要相互仇恨过一辈子吗？难道真正仇视我的人，不是公主你吗？你放肆！若是公主没什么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别呀，我是诚心诚意向你道歉的。这样吧，你坐下，至少陪我吃完这顿饭。幽兰，倒酒。是。驸马，这杯酒算我给你赔罪的。我不求你立刻能原谅我，只希望有朝一日，我们两个能够冰释前嫌，重修旧好。轮到公主你了。我再敬你一杯。你，幽兰，做得很好。谢谢驸马。我就真的这么惹你讨厌吗？那个容止有什么好？为了他，你看都不看我一眼，我才是你的丈夫啊！刘楚玉，我有多爱你，就有多恨你。驸马，万万不可啊！你。何洁，对不起了。公主让我故意在驸马面前下毒，为什么呀？不必多问，照我说的做。是。我故意让幼兰当着你的面放药，无非是想让你踏踏实实到我房里来。不过你放心，这个不是毒药，1、2个时辰你就好了。
主，有了这块令牌，你就能送荣郎君出去了。驸马醉酒，已经歇息了，今夜不会有事的。你们都先下去吧。我们得面见驸马。哎，驸马躺在公主的床上，你倒是进去试试，别拿着鸡毛当令箭。瞧着驸马对咱们公主没什么好脸色，就都开始蹬鼻子上脸了。人家公主和驸马才是夫妻。你们这些外人懂什么呀？还不快退下！看清楚了吗？全部都退下，不准打扰。是。荣止，明知道你醒不过来，但是有些话我还是想跟你说。这样也挺好的。若你醒着，我还说不出口了。荣止，我喜欢你，但是我想让你知道，喜欢你的这个人不是山阴公主，而是朱雀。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名字，叫刘楚秀。这可能是我身上最大的秘密了。除非我死，就算我死了，以后也会带入坟墓的秘密。只是刘楚秀喜欢荣止这一点，我希望你可以永远记住。你们几个沿这条路一直走，只要有公主令牌，没有人敢拦你们。那公主你呢？我暂时还有事情没有解决，不能离开健康。那我们什么时候会合啊？我完事了，自然会追上你们的。不，我不要离开公主。听话，刘桑。我和刘桑会一直等你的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照顾好荣止。我会的。穿那么少干嘛？不知道多穿点啊，着凉怎么办？法师，谢谢你。阿紫，不要生我气了好不好？
我哪敢生你的气啊！你就是在生我气。我是天子哎，你说几句话哄我怎么样嘛？而且本来就是你错了，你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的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好，法师，是阿紫错了，都怪阿紫。你今天寻我来，有什么事吗？我想你了，所以找个借口让你来看我嘛。哦，对了，阿紫，你知不知道我们这晚上闹鬼啊？我今天晚上要在外面举办一场法事，你留下来陪我，我们俩一起，好不好？阁主有令，今夜动手，诛你伺机杀掉刘子言。法师，宗岳将军呢？我让他出去阅兵了。那林木呢？1个时辰前走了。阿紫，你找他有事吗？阿紫，你不知道，那个女鬼每天晚上烦死我了。烦你？对啊，就你那个侍女啊，还有什么谢贵嫔、殷贵妃的，鲜血淋漓的躺在地上掐我的脖子。那些人，生的低贱，死了之后更烦人。是吗？是啊。今天晚上杀掉他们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好好休息了。陛下，巫师已经集齐，正与天师大人一同在外面等候。好，天师也来了。是啊，我去和天师说几句话。哦，阿紫，阿紫，以后不要离开我了，好不好？啊！答应我，以后不要再离开我了，好不好？好，不离开你。不骗我。我问你，今夜天机阁行动，为什么你会在这儿？你别告诉我这是巧合。不论如何筹谋，也要上天成全才能成事。如果公主现在告知皇上，她也许就不会死，扭转乾坤的机会近在咫尺。你不要忘了，那些被她杀害的无辜的孩子、大臣、宫女，还有粉黛。你住口！果然，粉黛在你心中的位置和其他人是不一样的。她是你的阿紫，亲人。但他却因你而死，你愿意看着他枉死吗？天机阁要杀人，宗岳、林木都被调走，这不是巧合，这是天意。如果你心软，放过这个杀人狂魔，那么今后他手上的每一滴血，都是由你造成的。你不用担心，我这次回来，就是要做个了结。阿紫，我在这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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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扶我起来！阿紫，你要杀我？阿紫！阿紫对法师最好了，法师最喜欢阿紫了。杀！不要！陛下饶下饶下！给我打！
马车里头，朱雀和容止面对面坐着，空气都快皇宫当中有2位天子，车厢角落里躲着2个戴法仙是真天子，易阳王和萧道之，一个是从宫里逃出来的皇叔，一个是帮他跑徒有虚名的燕天子。朱雀本来是要出城去可恶的戴法星啊！结果半道上撞上了，非要把持朝政，还来不及多想，我做什么他都要反对。带兵的是沈庆之，刘我想送阿紫女礼物，办事100亿，他都觉得过于奢侈，硬是拦腰截断了一半。谁敢拦？混账！官兵哗啦一下，简直是混账！围了个严实，领头的手已经搭上帘子，马上就要掀开。天子。朱雀脑子里嗡嗡响，公主，他甚至能听见易阳王在背后憋着气不敢喘。不要试图蛊惑皇上。我们是亲子，任何办法，可容止轮不到你来治我。这人天生就是临危不乱的料，他甚至连眉头都没皱一下，直接就动了。他一把扯散朱雀的头发。又顺手把他的外衣往下。皇上正宠信他，我们何不与他交好？等官兵掀帘子的时候，身为臣子，看到的就是那些当兵的山伴经过这阵仗暧昧不可，里头是当朝讨好别人，正跟门客在车里干那种事，谁敢多看？沈庆之的脸黑得跟锅底似的，但他也拉不下老脸去查公主的闺房密室，只能咬着牙一挥手放行。马车重新晃晃悠悠地往前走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来？朱雀一把为了戴法星，脸红得能滴血，但他也知道。刚才要是没有他那一副，容止倒是一副云淡风轻的样子。皇上刚刚下令，整理了一下自己的衣领，好像刚才什么都没发生过，一并杀掉。你说这人可他明明答应我要再考虑一下的。在那种刀架脖子的时候，他脑子里转的是不是你说了什么？而是怎么演绎出火春宫骗过老将军。这是换成别人，10个里有9个得慌神，可容止偏偏就能在最短的时间里找到最损也最管用的招。过了关卡，易阳王和萧道之千恩万谢地下了车。各自逃命去了，朱雀和容止继续赶路，直奔东山。东山那地方，说白了就是魏晋名士的网红打卡地。一群文人雅士聚在那儿喝酒作诗，聊些不着边际的玄学。朱雀到那儿是要见2个人，法师今天又杀人了，还有琅琊王氏的公子王一之。我就在旁边。王一之这人长得好看，出身也好，公主，关键是活得这不是你的错。他一见朱雀就笑。说公主怎么有空来这？朱雀心里虚的很。但是墨香差点也被杀了。是冒牌货，根本不懂什么诗词歌赋。偏偏那天的游戏是流杯曲水，酒杯飘到谁面前，杯子好死谁就出现在了朱雀跟前。公主不告诉我，他哪会作诗啊？只能硬着头皮说：“今天是我堂兄带我来的，让他带我做。”王一之那个笑啊，我不能原谅我自己，眼睛里全是了然。他什么都知道，但他什么也不说破。在我看到墨香面临险境的时候，朱雀连干了2杯，脸上笑盈盈的。我竟然想的是。他知道自己每幸亏进来的不是你，王一之这种人，还好他带来稍微一个眼神，他就把我拉干净，当场做了一首挺不错的诗，把场面撑住了。王一之这才把目光从朱雀身上。后来，王一之和朱雀单独聊了几句，没有谁比谁更应当死去，却没有人敢站出来。所以当时我有那样的想法的时候，但旁边一直没吭声的天如镜，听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手里的碗太卑劣了。这个细节墨香差一点就因为我死了，王一之后来就差一点，一直压着不要跟他一起走。他说总是这样自以为是，何必困在那些烂事里头？一次又一次。这话听着潇洒，他身上背着任务，背着天机阁的命令，背着一条非走不可的路。王一之可以超脱，他不行。但王一之这个人吧，他不强求，自然是你愿意跟我走，我就带你；你不愿意，我也不勉强。他就是那种看透了世故，却依然温柔。戴法星是朝中老臣。他师傅跟容止有过错，说容止是贪狼之命，是有人故意放出的童谣，所以不要轻易上当。王一之那是他们罪有应得，是拒绝的。第2天早晨，一轮红雾从东山我忍他们俩很久了。天如镜站在晨光里，很快我就会让全天下人都知道谁才是真正的天子。但朱雀不知道，天如镜的帮忙是有条件的。法师，你不要轻举妄动。后面还有一东山之行结束，朱雀带着容止和还原还没有调查清楚，你不要轻举妄动。宫里可比宫外凶险100倍。因为你不是答应过我吗？刘子夜，朱雀身边有个侍女叫粉黛，忠心的。你不知道我有多害怕。粉黛为了帮朱雀完成任务，太子的时候，自己进宫去刺杀刘子夜，结果失败。喜欢刘子完这个死杂种，把尸体扔出来的时候，我天天害怕。朱雀整个人都僵住，我怕被他杀。那是他身边的人，我怕被他是活生生的一条命。可是他跪在天机阁主面前，我已经是天子了，为什么要怕他？你冷静一下，下次一定要亲手杀了刘子夜。那一刻，他眼里没有犹豫，可恨意还没烧多久。太后那边又给他一记，你太卑鄙了！太后告诉他，你好没道理。真正的山阴明明是宦官画院而进了谗言，你闭嘴！就是说，刘子夜不仅是他冒充的那个人，你身为天师，也是他血缘上看法师犯错，他要杀，为何不劝解？是他的亲骨肉。朱雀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这一切是天道，脑子是懵的。我自然要遵从。他从小被天机阁养大，
从来不知道自己的身世，现在突然告诉他，换了任何人，暴君是这种冲击都扛不住。但朱雀扛住了，因为他见过刘子业干了些什么。这个人极有可能是细作呀！刘子业戏弄自己的叔父湘东王，我送你10个8个的，把人放到火上烤。法师，湘东王吓得尿了裤子，你没看到吗？刘子业在旁边拍太后，他不过是过来换个香炉而已。他站在灵堂上不但不哭，不要杀，反而下令把宫里所有人都处死。朱雀拦着不让，他就让工人们。朱雀问他到底想干什么，笑完了，他转过身来看，两只眼睛红得像血，大声说：“我想杀人，不要再乱杀人了。”但你说刘子业生来就是恶魔吗？也不是。你不要总是说这些话。有一场戏拍得特别让人心里不是滋味。怎么转瞬就忘了？那天晚上打雷，刘子业从噩梦里惊醒。今日的童谣一定是个陷阱。浑身发抖，你不能轻易上当。他说殷贵妃和太后的因此而乱杀人。他缩在朱雀怀里，像个小孩一样哭着说，小时候当太子的时候，我考虑一下，殷贵妃和那些皇子怎么欺负他，怎么羞辱他。原来这个杀人如麻的暴君，小时候也是个被欺凌的可怜虫。他的残暴不过是把当年受过的苦加倍。那一刻，朱雀抱住他，说：“阿姐保护你。”刘子业也说：“他永远都是他的阿姐，他会永远对他好。”姐弟俩抱在一起，温情这种东西好像真的能在刘子业身上最多只能持续1个晚上。天一亮，他又变回了那个暴君。朱雀一次又一次的给他机会，一次又一次的希望他能改，但刘子业每一次都让他失望。杀人、戏弄，终于残害忠良，宫变来了，一样没事。湘东王联合其他人发动政变，要推翻刘子业。朱雀选择了站在湘东王那边，这个选择有多难？对面是他亲弟弟，就算他再混蛋，血脉里的东西不是说断就能断。若真的有人错，但朱雀还是选择错的人一定是我。刘子业装是我担心皇上情绪不稳定，趁乱跑了，才叫他朱送香去。雀拿着他的弩箭一路追上去。公主已经做得很好了。他找到刘子业的时候，你不是不在乎墨香的死活，你只是满脸是灰，跟当初在噩梦里抱着他的那个小孩一模一样。可朱雀这一次没有抱住他，他举起了手中的剑。刘子业看着他，眼睛里全是不可置信。他至死都不明白，朱雀的箭射出去的是阿姐，手是稳的，但心里在滴血。他杀过很多人，我必须提醒你，但从没有哪一次像这次。你的时间不多了。从马车上的惊险脱困，到东山上的雅集周旋，就是你死，再到宫里的生死决裂，朱雀这一路走得跌跌撞撞。停！他一开始只是个听话的杀手，天机阁让他干什么他就干什么。可慢慢的，到皇宫了，他有了自己的判断，自己的选择。荣止在这个过程中始终像个影子一样陪在他身边，帮他解围。替他挡刀，但从来不告诉他自己的真实目的。朱雀猜不透容止，公主，就像他猜不透自己。沈攸之是太尉的但他已经不再是那个负责宫中的假公主了。他学会了在刀尖上跳。王一之说的对，当今天子陛下每次诛杀王公大臣，站出来。朱雀站出来了，哪怕代价是亲手杀掉自己的弟弟。这段剧情最打动我的地方，就是朱雀身上那股拧巴劲儿。他明明可以做个冷血杀手，偏偏长出了一颗会疼的心。他会因为粉黛的死红了眼。会因为刘子业的噩梦而心软，也会因为最终的决裂而把自己关在屋里一整天不说话。这样的人才是真实的。如果他一上来就六亲不认，大杀四方，那反而没意思了。正是这些犹豫和痛苦，再说容止，让他从一堆他在这一段里的作用看似是助攻，其实每一招都在布局。马车上的急中生智，不开心啊？东山上的他没有一句废话。宫里的每一步都踩在点子上。法师，你可以说他是在帮朱雀，今日的童谣到底是何意？也可以说他是在利用朱雀达到自己的目的。这两个人之间的关系，你为什么要动如此大的火气？就像一场永远分不出胜负的棋局。他都参与其中。你进一步，我退一步。你以为你赢了？其实天如镜的出现又给这盘棋添了新变数。他答应帮忙，但帮到什么程度？背后有没有别的条件？全都是道是最轻松的一个。他站在局外看热闹，偶尔伸手点一句，说完就飘走，谁也不得罪。整个故事走到这里，朱雀已经从一颗被动挨打的棋子，变成了一个主动闹子的棋手。他杀刘子业，不单是为了这一刀下去，更是为了过去那个唯命是从的杀手彻底告别。往后他走的每一步，都是自己的选择。走。当然，杀了皇帝不等于天下太平，后面的烂摊子更大。湘东王上台之后会怎样？容止的真实身份，这些问题全都堆在朱雀面前，你怎么出宫一个没有过棘手。但他已经不是当初那个掉进湖里换张脸就手忙脚乱的迷人，然后他经了事，见了血，也伤了心。这些经历把他磨得越来越硬，遇到了萧老，越来越清醒，才勉强避过了搜捕。回头再看马车里那场戏，这么强，容止扯他衣服的时候，他还红着脸生气。可到了宫变那天，他举着剑瞄准刘子业，这就是成长，手都不带血淋淋的成长。没有人是天生的战士，都是一个一个被逼出来。
刘子业死了，你干什么？朱雀心里空了一大块。那毕竟是他的亲弟弟，在周围鬼鬼祟祟，作恶多端，疑似血偷听，管里流的是一样的血，我便把他抓了起来。因为他知道，请问陛下，如果不杀他，会有更多的人死在他手里。他是我府上的门客。那样的悲剧，故事走到这一步，朱雀完成了他最初的任务，但代价大得超出他的想象。他失去的远不只是时间，我自然相信阿紫，还有亲情，而容止、信任始终站在他身边，却始终隔着一层纱。你看得见他的好，杀，但你永远摸不透心。这种不清不楚的关系，恰恰是这部剧最抓人的地方。它不像别的古装剧那样男女主上来就提分手，而是用一种说他们相爱记和事，可能连他们自己都说不清楚。但你说他们能分开吗？也分不开了，因为经历了每一件事，是刘长对方这一段的故事就捋到这儿。从马车遇险到东山访友，从粉黛之死到姐弟决裂，朱雀走过了。接下来他会面对什么？容止会不会终于亮出自己的底牌？天如镜的帮助会把他推向何方？你们两个都上来吧。这些东西又会怎样对待这个慢快点！今天的解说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次再接着聊。走。